会当收入不散，无为着外境来左右，咱安于中定安住。外在的一切境好跟不好，我都是如如随顺因缘随遇而安。安尼呢，咱会当安住了着咱的这个心。那遵循呢，也就是讲遵循的讲即义相照。你甲看，咱的心呢，咱若无颠倒，但是咱是清澈。伫你看到的时阵，你敢知迄什么物件？你看到的时阵，你敢会去甲伊，去甲伊认定讲这就是车，这就是啥物，这就是啥物。伫你看到、听到的当下，你就会当去甲伊应对。但是应对的当中，你不去一念，那安尼你到了着这个清净不为所动的话，那安尼你就是成就。你智慧之光的，智慧之力，妙智慧以略施略，拢会当应对自如。来的时阵，你甲伊应对；无的时阵呢，你归倒倒来了着你的清净。那安尼守住了着你的自性，如如不动。所以心地寂静的无破，无破。这个无破的当中呢，也是讲一湖的清水。你甲等金仔甲会饲鲢鱼，等金仔角啊，甲会饲鲢鱼，等石头甲会饲鲢鱼。嘛，就是甲咱讲啦，等金仔角的时候，那就仙啦。你心若生讲，我做遮善，我功德无量，心哪有饲鲢鱼？你今仔日若烦恼，敢有饲鲢鱼？有啦其实伫这个所在嘛，就是叫咱爱无烦无恼啦。敢有可能？敢若嘛有可能啦所以讲呢，咱照着修行的当中，咱不断照着真理启发了着智慧，互咱会当来安住了着你的心。修道敢会艰苦？修道爱艰苦咧，艰苦无刻出来哪会叫卡尼咧？着你也着叫物件绑架咧，互人事物甲你绑架，甲你牵着鼻子走咧。他按这生命来主啦，我可以要，我可以不要，我可以讲，我也可以不讲，我可以想，我也可以不想。敢袂使？迄有当时代志无发生，你就想来先想来看来敢有。代志过了后，我加烦恼的啦。这个袂你，这个无你，但是我就已经甲想一堆甲想一堆伫心内，甲烦恼啊。结果代志过了后的时阵，我才才戆啦。袂真袂就想来咧藏伫遐咧烦恼啦。咱若有烦恼，敢会痛苦？食袂落尔啦，困袂去尔，无啥物痛苦啦。心的不自在，你有烦恼，你就会有痛苦。所以讲呢，咱的遵循极而常照，来讲面对了外在的一切，会在心间思想到嘛，面对一切，啥物叫做无常甲无奈？因为我爱袂到嘛，我无爱敢杀下去。我讲拢会当过着逐天太平的日子，敢会当？袂当，定是要发生敢知？毋知。咱敢爱先烦恼起来看？